我代表党中央、国务院，向全国各族人民、向中国人民解放军指战员和武警部队官兵、向各民主党派和无党派人士，致以崇高的敬意。 向香港特别行政区同胞、澳门特别行政区同胞、台湾同胞和海外侨胞，致以诚挚的问候；向关心和支持中国现代化建设的友好国家和国际友人，致以衷心的感谢。